大家好，我是 Vivian， 今天分享无蛋奇亚籽面包。这个面包不需要使用鸡蛋，全素，买不到蛋，不能吃蛋的人都可以吃哦。跟我一起动手做吧 ，Go Go Go！这个面包不像用蛋做的生酮面包那么好吃，但是在没有蛋可以使用时，是很棒的替代方式。有空真的可以动手做看看哦。